骷髅头简笔画。今天我来教大家画一个骷髅头简笔画。首先画出骷髅头的外轮廓，上面一个大大的弧形，这是骷髅头的头顶，下面画出三个锯齿，这是骷髅头的牙齿。接着给骷髅头画出大大的眼睛，眼睛填充上色。下面是鼻孔，最后在骷髅头后面画两根骨头。骨头是交错的叠在一起的。这样，骷髅头就画好了。你们学会了吗？